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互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来讲日本时代念歌的歌仙杨清池去到文学家赖和因兜念歌，念清朝时代帝万相反，互赖和听。赖和一字一字甲抄起来。咱新有年一歌诗讲来到讲，台南府城孔道台来到彰化，派出救兵，讲调吴方后厝林瑞成，人叫王虎成去扶持邱大脑。扶持下协台这两个官员，帝万省头壳爱甲赶转来，结果下协台一个主真娘王虎成、林瑞成，竟然清朝唔服，换牙安旗，就是换造反，换听帝万省一边就对啊。过来念歌继续甲听，讲王虎成看见唔是势，就400名抽转去。家咱徛红旗，你知大墩安怎败？正是鸟仔王来壮勇内底搬出来，才会遮大败。邱大脑死了未几时，天顶落了2滴仔垃圾雨，百姓经体是咧流目屎。天地生势遍地起，顶甲的合共捏一起。帝万省马下公外看一见，这着卡，这着旗，我无通批。顶的关四线拢总是红旗，该是我帝朝春的天年。头拄我咧讲。吴方林家后厝林瑞成、王虎成，即马换徛红旗，换咧反清朝啦。结果邱大脑身躯变一个鸟仔王，原来甲刣死。清朝气数该尽啊，安尼就是帝万省咧铺头啊。有影，帝万省徛伫咧马舍公庙外看出去，讲顶甲的拢总捏一起，大家都徛红旗呢，毋是敢若林瑞成呢。安尼该当就是我帝万省的天年哦。当然，一世界拢有人徛红旗，就是世界拢有头人。过来四句人继续甲听，中部的头人笑互你听，讲王虎成大哥跳噗噗，大刀加头大哥着砍单仔木，单仔木顶有开北四南万斗六番仔田，红上流，红狗母，红老番，红仔赞，红仔花，红家大哥上吉空，付出小步心，圣诞大哥下高龙，下高龙做大哥，连海人化罪过。原来中部这的头人一句一句。一个名笑互你听，来到小步心声，正人呼一个圣诞下高阿龙。不过历史记载伊无下高呢，外号下高阿龙。啊，啥啦？连海人大家讲即颗做大哥化罪过，因为因某比较在前，因某人叫客婆，单龙因某真正骁勇善战。啊，即站赖和所抄的新有年一歌诗，拢总7000几字，分作3站。国情讲到今仔日，拄啊好第一站收煞。到底帝万省剧情安怎有变化？另讲有机会，我会阁讲互你听。因为台湾的念歌、历史的念歌实在太精彩了。